你知道吗？上世纪90年代，咱们的国产小汽车大多都是欧洲车，他们使用的金属类刹车片，刹车时吱吱作响，几乎成了一个标配啊。可当日系带着陶瓷刹车片来了中国的时候，一切都变了。陶瓷刹车片抗震性强，刹车不响，简直就是当时的黑科技。那些年，大众汽车因为刹车异响，可没少挨骂。但是说实话，当时国内高速公路不多，大家车速也都不快，所以很少人知道陶瓷刹车片的热衰退问题。下集我用亲身经历说说它们的性能差别。想用好雨刮、好刹车片，到我抖店里看看。